我们台湾拳后林育婷今天出席代言活动，那其实在奥运期间呢，林育婷她就圈粉无数，有不少人都成为了她的御员以及御手。那至于很多网友都相当好奇林育婷的理想型有哪些条件呢，带你来听一段稍早的访问。先决条件就是要先过教练这一关，对，你没有过教练这一关，我这样会被夹在中间，会很麻烦啊。对，那再来就是其实大部分就是靠，就是其实我就是射手座，我比较浪漫，就是主要走，我就是比较走就是感觉派的，对，其实就是要相处之后才会知道说，哎，彼此到底适不适合这样。你要先能够体会，他是一个怎么样的选手，好，他的生活啊，那他的生活饮食起居啊，习惯啊，那包含大家外在怎么看他这样子。好，那如果你能够支持能够体谅这样的一个生活环境，那才有机会来报名。那另外大家都可以听到了，林育婷表示说呢，这个理想型第一个条件当然就是要先过教练这一关，逗得现场就哈哈大笑。那另外呢，还有大家最近有没有发现呢，林育婷的这个 J 朋友， J 朋友好像很久没有发文了。没错，就是有美国的网友发现 JK 罗琳呢，他其实有长达十多天的时间都没有在他的推特上发文，而且呢，他在被阿尔及利亚的女将提告了以后呢，他也默默的删除了一些他就是在推特上面的贴文，也被网友认为说，难道是 JK 罗琳他就是知道自己就是有做错一些事情，知道这些言论已经不恰当了吗？那另外呢，这个阿尔及利亚的国家足球队也有在推特上面转发就是这个网友的贴文，以及在附上一张超大杯的真奶图，也让大家认为说这个阿尔及利亚足球队其实同时也是在声援我们的林育婷。那林育婷刚刚呢有说他看到这个照片其实是觉得他们其实也跟自己站在一起，觉得相当暖心。